四十二式太极拳竞赛套路，预备起势。右蓝雀尾红，红吕己暗，左单边起手，白鹤亮翅，搂膝傲步一二，铁声锤，吕己式，一二三，进步斑斓锤，斑斓锤如风四壁，开合手，右单边肘底锤，转身推掌一二，玉女穿梭一二，右左蹬脚一二，严守红锤，野马分鬃一二，云手一二，三独立打虎，右分脚，双峰贯耳，左分脚，转身拍脚，进步栽拳，斜飞式，单边下式，金鸡独立一二，退步穿掌，虚步压掌，独立托掌，马步靠，转身大吕，歇步擒打，穿掌下势，
上不欺心，退不怕苦。转身百年，弯弓射虎，左揽雀尾，红吕己岸，十四首。收拾